哎，宝宝们，有没有人想要这个、这个、这个，或者是这个啊？如果有的话哈，那老师在这边哈要跟大家说一下哈，这一个叫做和园鸟。那这是老师哈精心挑选、精心为大家准备的，叫和园鸟。哦，不管你是要这个、这个，或者是这个，那老师会把相对应的这个符号画在鸟上面啊。当然这边哈、哦、是大家是看不到符号，你知道、哦、商业秘密，商业秘密哦。所以你们在买和园鸟的时候，你们一定要备注好，或者是私信老师哈、哦，你要的是这个、这个还是这个哦。然后这个、哦、买了之后、哦、放在哪边、哦、这个买了之后是放在你的房间、哦、就是睡房里面、哦、这个是可以很好的帮助大家、哦、可以完成你们想要得到的结果。不要迟疑了、哦、也不要拖延了、哦、如果你真的是想要的话，你赶快去买一对哦，让自己、哦、早日完成这个心愿哦。好，那老师就祝福大家如愿以偿了哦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